51岁温碧霞与豪门夫近照曝光，一张照片露了馅，难怪结婚17年不肯为丈夫生一子。还记得饰演《封神榜》里的大美人妲己和《康熙微服私访记五》中的宜妃是谁吗？没错，她就是如今被广大群众称不老女神、冻龄女神的温碧霞。可能大家现在很少听到关于温碧霞的消息，因为在她16年前嫁给香港富商何祖光后，就渐渐淡出了娱乐圈。但最近很多网友们好像都特别关注她，到底是因为什么事情呢？无论是过去的16年，还是现如今，温碧霞一直都是以家庭为重，夫妻两人也恩爱无比，可她到底做了什么事情让网友们都痛骂她？虽说她端出娱乐圈回归家庭是好妻子的形象，但许多网友却对她嫁入豪门已经17年了却未生一子之事议论纷纷。娱乐圈选择不生孩子的女星非常多，比如梁朝伟的老婆刘嘉玲。不过刘嘉玲现在不只是不愿意生孩子，更多的是50多岁的她已经没有了生孩子的机会了。已经51岁的温碧霞现在的身材还是非常火辣，面容也姣好。虽然温碧霞17年来都没有为富商丈夫生儿育女，但两个人的夫妻关系却还是非常好，恩爱指数爆棚，仍像热恋般甜蜜无比。其实在她饰演《封神榜》的大美女妲己之前，对为何17年不为丈夫生子一事做出过回应，因自己身体不适，才不想生孩子。但最近他又给出了一个令人不可思议的原因，坦诚自己爱漂亮，不希望产后身材走样，才决定此生不生孩子的。看到温碧霞如此回复此事，网友们并不为他买账，评论都是一些极为人身攻击的话语，甚至还说他可能是不会下蛋的母鸡。看到这些不堪入目的评论，想说每个人都有选择自己生活方式的权利，他为了美貌而选择不生孩子，这既没有妨碍到别人，也没有对不起自己的丈夫，怎么说这也是别人家的私事，我觉得没必要这么偏激的看待吧。更何况温碧霞夫妇还献爱心收养了一个火车站被弃养的孤儿，还给孩子上了美国户口，你们说这是不是应该得到表扬呢？当时温碧霞谈起不要孩子时，脸上满满的幸福感，因为她有个待她如公主般的老公，还说自己是现实版的灰姑娘，不仅家境差，而且学历低，除了美貌不剩什么。但相反的是，老公不仅家境好，还学识高，自己这辈子能遇上这样的老公真的是自己的福气啊。老公不仅宠她爱她，还时常带温碧霞在外出游呢，两个人满满的爱意简直虐狗。不过这颜值差是不是有点大呢？温碧霞是大家公认的冻龄女神，两人同框对比显得丈夫何祖光就有点逊色了。这张自拍特写看得出来丈夫是个大大的耿直啊，想必老公何祖光和温碧霞都是个比较爱玩童心未泯的大小孩吧。温碧霞丈夫笑起来是如此的灿烂，看得出来两人玩得十分高兴呢。虽
然温碧霞已达51岁，但她仍然宛如一个美少女白赞的肌肤优美的曲线身段，使得她看上去就像18岁刚开花的小姑娘。不久前发现她在微博分享的秘密，小妹连忙跟着学了2个星期。梦寐以求的小蛮腰真好看。难怪她丈夫这么宠她爱她，原来是这个缘故。与温碧霞同期出道的女星同框，对比起来显然温碧霞比她更俏皮年轻，看来温碧霞的少女心打败了不少人哦，这大概就是相由心生吧。元宵当天，温碧霞还在微博上晒出与宠物狗狗的合影，并附文：阳光灿烂的日子，元宵节快乐。网友们对于这位冻龄女神不吝赞美，纷纷留言：温碧霞看上去依然像当年演妲己娘娘时那么美。不夸张地说，小妹觉得从这张照片看出来的年龄不是51岁，而是15岁呢。老公不在意她有没有孩子，只在乎她快不快乐。能遇到这么宠爱她的老公，无所谓吧。